被遗忘的香港十大冷门美人，第一位吴倩莲。以娇俏美艳为主流审美的时代，吴倩莲的美似乎是游离在外的，冷艳又疏离的颜值又让人印象深刻。第二位李绮虹，凝眸皓齿加上娃娃脸，特别的甜美可爱，看到她感觉心都要融化了。第三位白安妮，一双直射人心的眼睛，加上她笑起来还有甜甜的梨窝，特别惹人喜欢。第四位曾华倩，让梁朝伟一见钟情的美女，年轻时候的曾华倩被称为圈内一枝花。第五位万绮雯，她的青春容颜和一双大长腿真是太帅了，都说万绮雯的腿不是腿，是魅惑的魔鬼。第六位李婉华，她的美貌和风华不输任何女星，被称为是最美的紫山龙王。第七位高丽红，冷艳神秘又风情万种的眼睛让人沦陷，可惜生不逢时，当时的异域风情并不受欢迎。第八位李美娴，被称为港剧八十年代第一古装美人，不笑的时候带点忧郁，笑起来的时候又甜美可爱。第九位叶蕴仪，演艺圈祖母级的可爱教主，笑起来月牙弯弯的模样特别惹人喜欢。第十位叶全真，叶全真皮薄透骨，嘴唇又薄又小，自带一股清冷感和疏离感，时而柔媚入骨，极其魅惑。你还知道哪些香港美人呢？